上班、下班，能力、努力，准备、打算，计划、机会，如果，小学、高中，上学，开学，班，年级，作业，成绩，语言，华语，黑板，课本，字典，注意，读书，回答，答，句，图，部分，想法，学习，练习，参加，文化，认为，清楚，决定，记得，忘，棒，行，讲，加，算，交，借，还，办法，方法。